So dear all of friends from Ireland, can you hear us? 三月十三日晚，在位于杭州的浙江大学医学院附属第二医院，一场连接中国杭州、武汉以及爱尔兰的远程医学交流在互相问候中开启。六十余位两国医学专家参会，现场浙大二院医护人员就爱尔兰相关医院医生提出的关于新冠肺炎疫情的防护治疗等问题进行经验分享。浙大二院院长王建安在连线结束后简要概括了会上所探讨的几个重要问题。他们最关心的问题在于几个，一个就是对于那个防护品我们是怎么样统筹有效规划，第二个他们非常关心的就是这些病人治疗的重点是什么，除了抗病毒，除了危重病人的接触治疗，很重要的是氧疗以及吸痰，必要的时候插管，以及还有正压呼吸等等等等，把这些放在一起，就是能够成功的救治一个病人。据悉，此次视频连线源于3月11日的一封求助信，爱尔兰皇家内科医师学会会员、爱尔兰科克市彭斯克医院教授欧康奈尔向浙大二院国际交流办公室求助，希望了解浙江如何在短时间内有效调集人力和物资，做好新冠肺炎疫情的培训、防控和救治工作。对此，王建安也表示，医学交流无国界，我们有困难的时候，很多国际友人伸出了援手，现在他们有困难，我们理应帮助他们。作为我们医院来讲，我们要胸怀祖国，放眼世界，我们有困难的时候，很多国际友人帮助我们，今天他们有困难的时候，我们理应去帮助我们的外国朋友们，也是我们中国人应有的情怀，也是我们作为一个150年优秀文化传统的医院所应有的情怀。